哎，在这等我。除了行律司，王宫内应该还留有一份案底。凡重大案件，必须由行律司的总捕头汇总成案牍上报，由内阁审理，王上亲自裁决。行律司的案件卷宗留底被称为红档，报与王宫的密档称为黄档，存放的位置极其隐蔽。行律司案牍库只有总捕头才有权触及。具体的存放位置无人知晓，也许要比黄档更难寻觅。只要找到2档，便可得知真相。只要卷宗还在，定有迹可循。无论如何，我也要查清他的下落，为12宫洗清冤屈。公子，行律司一直在追捕天机12宫，你这次去岂不是危机重重？只要此事不是我阎王殿所为，无论如何，我要查清真相，不为别的，只为寻求一个公道。昨日信里啊！禀统领，里面没人。还愣着干嘛？还不快去！
小心我禀告王上陛下。沈不得，刚才对不住了。没事，赶紧走。请。走。大哥，你查得怎么样了？先别问了，回去再说。真是苦了公主，日日惦念着刘侯，眼看和亲的日子就要到了。若不是多年前北定将军他在白荡关败给了库荣部，哪至如此？嘘，此事不要乱说。和亲之事事关我南朝和库荣部两朝士兵和无数百姓的性命。公主常说，这是她宿命中的事儿，是不可避免的。可是如今刘侯又不见好，北定帅又被……只希望刘侯的身体早日好些，这样也好让公主在走之前能了却一桩心事。哥哥，公主没事吧？刘侯应该是病情又犯了，你还是跟着我回去吧。大哥，你到底查到什么了16啊，你还记不记得《刑律司》中洪党所记载，镇银是御前辈暗中护送，然后被父亲所劫取的，而黄党所记载是阎王殿盗取镇银。上面还写着，镇银失窃是玉国璋御前辈泄露的信息，密档中的记录根本对不上。这么说，刑律司那份涂改印记明显，难道是有人在案发后修改了红档？案宗上的漏洞很明显，而且在极短的时间内定案。这么看来，刑律司和镇银案之间的关系并不像捕头抓贼这么简单，这里面一定有问题。大哥，可是据花姐所说，能够接触到红党的人少之又少，好像只有玉大人可以吧？案发时，玉前辈已经被通缉，时任长司的是徐林洞徐大人。如果按照杜甫信中玉国璋所言的话，当年由刘侯组织押运，刘侯一定知道所有细节。那我们找刘侯当面问清，就什么都知道了。大哥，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做？
我们现在就即刻进攻。公公，沈大人有何吩咐？公主是不是很担心刘侯殿下？公主和刘侯从小一道长大，手足情深嘛。十指连心，刘侯出事，想必王上也很担心。奴才不敢妄自揣测圣意，沈捕头，前面就是了。奴才奉劝一句，在这王宫之中，有些事不问为好。多谢公公提点。微臣参见殿下。下官奉命前来查案。沈捕头，殿下状况如何？自从刘侯病居燕宫以后，就已经很久没有说话了。就算偶尔说上几个词，也只有公主在的时候能理解个大概。公主？她经常来看殿下吗？这几日公主都会在这个时辰给殿下送药。沈捕头这边请。殿下怎么还穿着案发时的衣服？回沈捕头，是殿下不让我们换的。刘侯殿下，他来干什么？公主，沈捕头说他是来查案的。出去！在下奉命查案。哎，干嘛呀？殿下，微臣先暂且告退了。你干什么？你来干什么？在下奉旨查案。哥哥的事情不用你管，这里不欢迎你。我查完案自然会走，但不是现在。你能不能别一生气就走啊？谁要你干什么？这是你该来的地方吗？你们都给我出去！公主，别管我！把酒拿来。公主殿下，你已经喝了不少拿了来，身体要紧呀。是呀，公主殿下。公主殿下，公主殿下。我说把酒拿来，没听见吗？给我拿来！拿来！公主，是你啊，玉大哥。公主，您别伤心了。孔明灯案已经有了眉目，马上就会有结果了。如果抓到了凶手，定会将他绳之以法。物归原主。
多谢万捕头提点。叶大哥，你来的正好。酒呢？酒呢？玉大哥，这么好的桃花醉，灵儿一个人喝。可惜了，公主，您别喝了。玉大人，我等在调查孔明灯案时，在京虚库房还发现了新的线索。讲。京虚库不仅和孔明灯案有关，还是阎王烈火案时荀彧所用的作案之地。哦，世上还有这么巧的事情？之前看管那些库房的房家已经不在了，现在是杜家的人在做事。我们当时要去查验时，他们百般阻挠，还是把他们先控制起来，我们才得以进入，并且从中搜出了松油脂。松油脂？杜兰初，松油脂。我问你，买这么多松油脂干嘛？回大人，小的也不知道，我只是奉命行事。果然和杜兰初脱不了干系。大人，不好了，叶老大在牢里被人杀了。什么？玉大人，出事了！
敢出！父亲，孩儿有一事不明，您寿宴那晚为何亲自相送沈瑶？和儿啊，你可知，为父是在一石二鸟。父亲莫不是觉得这沈瑶能用？还是说这玉长风不堪重用，所以父亲想找一个能制衡他的人？我本想着这玉长风是玉国璋之子，与我素有渊源呐，我便对他多加关照。可没想到，他不顾情面，竟然还私自查起我这个叔父了。玉长风这个不知好歹的家伙，要不是父亲，他能有今天？和儿啊，戒骄戒躁。孔明登岸，明显是有人想陷害我们。这个玉长风，他能尽快帮我们找到那个幕后的真凶。是，父亲，孩儿知道了。王子，你们来追我呀！王子，你慢点。父亲，孩儿看这个赫连阿依虎怎么都不像个王子，倒像是个没长大的毛孩子。要不是他背后的10万库戎大军，岂容得他在王宫放肆？说到底，他库戎不过是群硕人，只不过刚刚吞并了北境3部，势头正盛罢了。王上也是想借此次和亲之事，暂避锋芒。罢了，就容着王子在宫中胡闹吧。走。是。您不要再乱跑了！不是你们南朝人也太没劲了吧？我要去找公主。哎，不可不可，这不符合规矩啊！又不符合规矩，这公主是你夫人啊！不敢不敢不敢，这下官可经不起这样的玩笑啊！那我问你，公主是不是要跟我走？照常理说，是。那我去见公主，还需要你同意啊？哎，不对呀！哎呀，哎，不用行礼了。孔明的案件，邢律师查的怎么样了？公主，奴婢担心。
那腰牌，父王给你的。哎呀！
万捕头，你怎么突然来了？你瘦了。在下行律司胡子里拜见公主殿下。你们这是干嘛呀？小人之前眼拙，还望公主恕罪。哎，你还在这儿待过？咱们什么交情啊？你们要是再张口闭口公主的话，我就生气了。公主，万捕头，玉大人告诉我们说您回宫了，你怎么突然又跑出来了？宫里不好玩，我就想出来看看。哎，玉大哥呢？我找他有事儿。玉大人出去办孔明灯案了。万捕头，这位是？不用管他。我呀，我是他驸马。参见王子殿下。免礼免礼，平身平身，免礼免礼。啊，哎，你还给我呀你！我告诉你啊，行律司是我的地盘，你要是敢乱跑，哼，小冬瓜上！不是你带我出来的，你得对我负责呀！小人带您去别处逛逛啊！我不去，走吧。玉大哥，救我呀！王子殿下，王子殿下。让开！你怎么跑出来的？被人毒打，丢出来的。你把我一个人扔在那儿是什么意思啊？就你这种背信弃义的人，你放到战场上，你就是个逃兵。那不是逃兵的人和我说说，你有什么新进展？这件案子跟杜兰初根本没有关系。目前所有的线索都指向杜甫，杜兰初是最大的嫌疑人。你和我说这案子和他没有关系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这些事是杜玉和或杜兰初做的，那他们大非生命。如果这些都是杜兰初一手策划，那么他这一招，不是自断手脚，愚蠢到家吗？王洛不过是杜兰初的一个棋子罢了。不管我怎么说，你都不会改变看法是吗？没错。那你就自己查吧，别怪我没有提醒过你。杜兰初可能跟镇阴案有关，我会自己去查。杜大人，有人吗？难道杜兰初发现我了？沈捕头到了。下官见过夫人。当日匆忙一见，未仔细端详，今日一看，沈捕头果然年少英才。夫人谬赞了，大人让下官过府，还让夫人亲自照应，实在是受宠若惊啊。同是行律司捕头，如果玉长风能有你这悟性，又怎会一直待在行律司里面？
申捕头，前日因宾客众多不便多言，箱中之信与桌上的信共同事关一件大案，不便让刑律司追查。老爷希望你帮他追查此事。多年前，玉长风之父玉国璋因镇银案离奇身亡，老爷念及兄弟之意，想要一个真相。当初若不是杜大人派出兵马，在下可能早就已经一命呜呼了。杜大人的救命之恩，在下还没来得及报答。不过我实在不明白，大人手掌刑律司，为何不让玉大人追查此案？孔明登岸之后，玉大人与老爷心生嫌隙，所以此时不方便找他追查。小小心意，请沈捕头收下。多谢夫人，无功不受禄，沈瑶定会竭尽全力追查此案。待我查出真相之后，再来拿此厚礼，也算是取之有道了。此事事关重大，请沈捕头切记保守秘密。请夫人放心好了，在下就先行告退了。沈捕头别忘了桌上的信。去吧。下去吧。不卑不亢，张弛有度。刚刚那一幕，我也没看透。沈瑶若按我们的路走甚好，若查到我是谁，杀之。不过，妾身还有一事不解。刚刚那封信里，到底写的什么？那不是信，那是杀人的刀。崇山兄长，朕以一事虽已了结，但12宫元气大伤，此事绝对另有隐情。3大元老仅存我们。上次你来信说镇银所在你已知晓，日前12宫遭朝廷绞杀，已无退路。若能找到镇银，方能解救12宫危局。3日后，我们聚于定州，与北定帅共商此事。玉大人，玉大哥，公主，你回来了。嗯。你今日可还好？还好，还好。离开刑律司这段日子，我才回味过来，原来以前和大家一起东奔西跑，闲时晒书赏花，是件多么美好的事情。玉大哥，你说，为什么这些事情，我总是等错过了之后才明白？还好，你没有错过满地的落叶。有空就多回刑律司看看，我们都很想念你。这天凉了才发现澡堂的好处啊！
就是，多亏了咱沈大哥，不然的话，这大冬天洗澡不冻死才怪。就是。玉大人，玉大人。哎，水怎么凉了？谁在外面呢？有胆子就进来！不如我们去书房看看吧，正好我也有东西要给你。好。公主，给你看样东西。这是孔明灯案的文书。线索我已经找到了，王宫失火，这背后竟然是杜兰初的阴谋。这王洛不是杜兰初的学生吗？王洛是禁军的首领，若是孔明灯案真的是杜兰初主使，那为何杜兰初要设计让蓝党入狱？这岂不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吗？公主，您看，高手执旗，小小的牺牲，却换来大大的利益。可如今看来，杜兰初并没有因为孔明灯案获得利益，反倒让他成为众矢之的。如果把利益放在了明处，那作案动机不就公之于众了吗？公主，玉大人，外面什么动静？没什么，估计是哪只阿猫啊、阿狗之类的吧。说，是谁在大呼小叫？
球，它在哪个碗里？好啊好啊。如果您猜对了，我给您1贯钱；如果您猜错了3次，您得给我1贯钱。要不要先试一下？试一下，试一下。在哪个碗里面？各位看好了，在哪边？在这个碗里面。好，各位上眼看好了，在这边。好。哇，好眼力啊！不跟的啊！不行，哪有输了就走的道理啊！来，继续。哎，小爷，您看您都输了5回了，是不是该给银子了？哎呀，你先替我给一下，先替我给一下啊！来，继续。来，哪边？左边。左边。好。哎呀，是怎么回事嘛？这次是这边。哎呀，继续啊！继续。哪边？左边。好，没有。这，来，再来。哪边？这次是这边。好，又没有。哎呀，这我不行，我还要继续。继续啊！哎，大哥，小虎，怎么样啊？输了。我来，看好了哪边啊？左边右边，看好了哪边？得罪了。公子里在哪边啊？那边。先走。大哥，钱都被他们赢走了。小弟有眼不识泰山，冲撞了大人，还望大人见谅啊！大哥，钱呀！想死啊！行了，你们回去吧。走，快走！走，小虎。哎，你们都跟上啊！易老大死之前，供认出了杜兰初所有罪行，白纸黑字，证据确凿，一定能将真相昭告于全天下。玉大哥，如果这次事情不成，我顶多就是受点责罚，但是玉大哥你至少也是贬处之罪。为了真相，我什么都可以做。真相不一定是我们想要的，但是我会支持你的。希望我
没有错吧？哎，大哥，他们怎么一见到你就跑呀？你到底是什么人啊？公子，你刚来京城有所不知，我们沈大哥那可是名动京城的神探，那谁人不知谁人不晓啊！哎，大哥，那你查案的时候带我一起呗？那可不行，之前我都不知道你是王子的身份，现在带你胡闹的话，那可成何体统啊！哎，没事儿。小冬瓜，你怎么和他在一块儿，还在这街上闲逛？哎，大哥，你别跟别人说啊，我是偷溜出王宫的。王宫太无聊了，你知道的，我是待不住的。赫连王子是跟公主一起来的邢律师。那好吧，你们捕头出来，千万不要耽误了正事，先回去吧。那贺公子、沈捕头，我们就先告辞了。哎，对了，今天的事情，千万不要跟任何人讲。放心吧，沈大哥。走。陛下，何事啊？这刑律司总捕玉长风前来觐见。他来干什么？这……宣他进来吧。是，陛下，今天的药也差人监得了，要不给您送来？好。传玉长风觐见。微臣玉长风参见陛下。平身。谢陛下。爱卿此时来见朕，有何要事啊？回禀陛下，臣确有要事禀报。臣自奉命调查孔明灯夜袭案以来，近几日一直在追查所有线索。昨日，臣抓到了制作孔明灯之人，正是义王庄匪首易老大。哦，臣从易老大身上查出，说，查出幕后主使之人，正是少府杜兰初。你有何证据？这是详情案宗，请陛下垂阅。陛下，这药再不喝，可就凉了。起来说话。谢陛下。你相信这写的都是事实吗？臣相信。沈瑶对此有何看法？此卷宗，沈瑶见过，但他认为其中还有未明之事，尚在调查。既然如此，你二人为何不一同前来？是。儿臣万云玲参见父王。父王，他来没有用，他现在已经对杜兰初言听计从，他能说什么实话？而且父王还赐他金牌玉剑，他根本不配做捕头。这就是你们调查的结果，端纯，你就是为这个偷偷跑出宫去的？儿臣这不是想为父王分忧吗？你们就这么为父王分忧吗？糊涂！玉长风啊，朕当初命你做这个刑律司的总捕，是瞧着你得了你父亲玉国璋的真传。你又从小在宫中长大，行事稳重，见微知著，颇有卓然守法、虽死不移之风。为何此事
办得如此糊涂？没有任何的确凿证据，你竟敢入宫见朕，还当着朕的面当众诽谤当朝重臣，你糊涂至极呀！还有你，端纯啊端纯，父王3番5次的规劝你，你为何不明白朕的一片苦心呢？你们真是枉费了！陛下，父王，陛下，陛下，陛下。今日之事，万不可声张。此事若是没有查到确凿证据，就不要来见朕。大臣，你如果今后再鲁莽行事，就连这寝宫的门也别想出去。父王，都走吧。微臣知错，微臣告退。儿臣告退。父王保重。